大家好，欢迎观看三人自由行。这一集，我们离开鲁朗的扎西岗村，前往然乌湖。从鲁朗到然乌是国道318川藏线风光最经典的路段，景色多姿多彩，令人无比向往。这一路有茂密的针叶林，有郁郁葱葱的热带阔叶林，也有五彩缤纷的黄杨、雪松和云杉，还有如唐僧取经所走塔沙古道一般的荒山野岭。这一路能看到巍峨耸立的亘古冰川，路过青藏高原最主要水渠通道的雅鲁藏布大峡谷，听流水轰鸣如交响乐一样的帕隆藏布江，还有安静的让人沉醉的然乌湖。今天的行程280公里，导航显示需要5个半小时。从鲁朗出发，经过通麦天险，进入冰川之乡古乡，最后到达然乌镇。早饭后离开鲁朗，这边山上的雪已经化了。我们已经进入郁郁葱葱的森林，这里的植被是如此茂密，树种是那样的丰富。右边有一条河，湍流的河。在炫目的阳光下，松树、柏树，还有很多叫不出名字的树，都在肆意生长。出发时海拔3700米，一路下山，海拔在迅速下降，现在已经是2150米，路旁的景色也发生了许多变化。在3000多米的时候，山上都是松树、云杉这些针叶林，现在呢，全是阔叶林了。路边的河水奔腾汹涌，这就是雅鲁藏布江支流帕隆藏布。海龙山，海龙山。前方路段限速40。你看，你不过就这么开，你就停这儿吧，停这儿吧，特别有名啊，通麦天险，不知道啊。这里就是鼎鼎有名的老路通麦天险段。通麦天险号称通麦坟场，这段老路以窄、烂、险闻名于世，号称世界第2大泥石流群，晴天14公里也要走2个小时左右。前面就是雅鲁藏布江大峡谷的自然保护区。雅鲁藏布江大峡谷是青藏高原最主要的水系通道，也是保存完整的世界第1大峡谷，在深度上是世界第3大峡谷，平均深度3555米，相当于科罗拉多大峡谷的1.67倍。来，让我们看一看这里吧。就是刚刚那边有一个开小卖部的一个。不能算老爷爷吧，年龄也不应该说那么大。他说他的家乡就是从这个吊桥过去，再往里走40公里就是他的家了。不过这个往里走40公里该怎么走啊？听说这满山都是吸血虫，这非常可怕，因为可以看到这个环境是非常非常原始的。很自然的一种状态，在这儿也停得差不多了，那我们就往回走吧。今天的我们得益于公路建设技术的飞速发展，现在这一段路已经架设了2座特大桥，天堑变通途。
钻出了伸手不见五指的漆黑隧道，2公里长的帕隆2号隧道，一阵强光闪过，壮观的帕隆沟特大桥就猝不及防地出现在隧道出口。看看这桥柱，直插云霄，真的是气势帕隆啊！大桥下面奔腾的帕隆藏布，在这儿拐了个近乎270度的大弯儿，奔向前方，汇入雅鲁藏布江。刚出特大桥，前面又是1.4公里长的帕隆1号隧道。这座桥真的是穿山过江。小老虎嘴隧道就要到了，这段路风景优美，和新疆的果子沟有点像。下面是一路相随的帕隆藏布，水流声如同天籁之音，还有鸟啼和蝉鸣。飞石崖隧道帮我们挡住天外飞石。这就是通麦特大桥了，它和帕隆沟特大桥一同征服了传说中的通麦天险。这座桥只有一个桥柱，但是桥柱后面把吊索深深地埋进了山腹里面。它是借助这座山的重量来拉起钢铁桥面吗？这儿是通麦镇，右边就是旧的通麦大桥。这儿海拔降到2000米以下了，公路两侧开始出现苍天大树。正是这段悬崖路建成了铜墙铁壁的护坡，才保障我们可以安然通过。峡谷上面是森林，森林顶峰是雪峰。今天阳光强烈，雪峰被晒得云雾蒸腾，蔚为壮观。在今天这段川藏线上行驶，有点怪坡的感觉。就是我们一直觉得在下坡，好像一路上不用踩油门，但是海拔不知不觉间又回升到了2600到2700米。我们离帕隆藏布的源头也越来越近了。川行松林心旷神怡，是不是雪山浇灌出的松林更有仙气儿呢？看左侧这座大山，中间有道雪河从山顶直冲下来，把森林离为两半，好像给这座绿色的森林披了一条洁白的哈达。这儿就是出过藏王的故乡，是一个冰川之乡。我们在这里吃了午饭，说是冰川之乡，可是外面越来越热，已经21度了。吃完饭进车，必须要开空调冷气。
繁华的波密县城，国道318穿城而过。我们找到中石油的加油站，发现加油的车排成了长串。考虑到油箱里还有些油，决定不排队等了，直接往前走。出了波密县城前行，又看到了青翠的松林大道。今天这一路下来，我们发现海拔2600米到3000米，看到的主要是松树林；海拔2600米以下，主要是五彩缤纷的阔叶林。一天之中，这景色交叉重叠出现，真是赏心悦目。藏区的家畜很幸福，藏香猪既可以去松林撒欢和觅食，也可以在村子中间的马路上旁若无人地溜达。前面就是朗丘冰川，雪峰像刀锋一样峭壁直立。站在冰山的这边望过去，朗丘冰川的洁白雪峰在碧空如洗的蓝天映衬下，雪峰渐次长天，大气磅礴，巍峨耸立，睥睨天下，却又有一种静若处子般的平和，令人在这震撼的感动中，心灵充满了敬畏、喜悦与安静。簇拥着冰山的是苍翠的松林，从松林峡谷中可以看到，从冰山的山坡上徐徐延展而下的冰瀑。峡谷幽深的底部，依然是不知疲倦、奔腾不息的哈龙藏布江。过了朗丘冰川，远远就看见了盔甲山。这座山的山顶部分全由石板岩构成，远远望去，像古代兵俑所披的盔甲。也许这个盔甲就是默默矗立在这片土地的战士的头盔，它一直守护着这片土地。又见到一片如林拉公路旁的七彩山，秋天的树叶色彩缤纷，在蓝天下共同映衬着皑皑雪峰。这一段路好险，用铁丝网住峭壁，防止石头掉落。大峡谷是青藏高原的水汽通道，丰沛的雨水造就了繁茂的植被，也带来了泥石流等众多地质灾害。再往前，就是像西疆塔沙古道那样的路段，山坡上没有树，只有稀稀拉拉的灌木丛和草坡。没有森林的护卫，这儿路况更加复杂。看交通标识牌，这儿风天掉石头，雨天掉泥石流，冬天雪崩，这条路啊，真难。前面这片窄窄的峡谷，宽不到50米，却出现了崖壁森林的奇观。七彩森林在悬崖绝壁上，也绽放出生命的顽强。哈龙藏布江已经从奔腾汹涌的大河变为缓缓的河流。正是这条不起眼的河流，历经万年，把这座巨石山劈出了一条美丽的小峡谷。出了峡谷，是一条人工隧道。从外表看，和新疆独库公路的哈希勒根隧道一样，只不过哈希勒根防的是雪，这儿
防的是飞石。这段路越来越像新疆帕米尔高原的塔沙古道了，山坡上已经寸草不生。回想刚刚路过的葱郁森林，大自然真是神奇呢。这儿就是米堆冰川，我们到的时候已经是下午5点，进去问了一下，景区摆渡车都已经是末班车了。反正今天时间也不赶趟，那就明天去日龙巴冰川吧。在朗丘冰川，我们遇到2位四川驴友。本来我们计划去米堆冰川和来古冰川，他们这几个冰川都去过了，说这2个冰川没啥看头。米堆冰川其实就是个冰湖，冰川离得很远，接触不到。他们建议我们去日龙巴冰川。日龙巴冰川是个尚未开发的冰川，只是进去的路不好走。我们可以雇一个拖拉机开进去，可以在那里玩上1天。日龙巴冰川的好处是可以爬到冰川上，冰川顶部的海拔是5000米，需要带着氧气瓶慢慢往上爬，风景非常美。前面有一个小瀑布，这段路怪石嶙峋，景色又变了。原来我们已经离开林芝，进入昌都界了。下午5点半，我们终于来到了然乌湖来古冰川国家公园。天堂绝色然乌湖，雪域胜境古冰川，我们来啦！在一个急弯处，一个大货车借道逆行过来，这种不规矩的行为实在是太危险了。然乌湖也是今天一路陪伴我们的帕隆藏布江的主要源头，从这儿开始，陪伴我们前行的就是美丽的然乌湖了。然乌湖海拔3850米，面积22平方公里，是山体滑坡堵塞河道而形成的堰塞湖。画面左边是然乌上湖，湖水碧绿，景色秀丽。画面右侧是然乌下湖。我们在2天时间里分别航拍了下湖和上湖。来吧，让我们一起欣赏然乌湖优美的风光吧。这是我们当天到达的时候拍下的夕阳下日照金山然乌湖下湖风光。这是第2天清晨拍下的晨曦之中的然乌湖下湖和雪山风光。湛蓝的天空，飘逸的白云下面，雪山恰似一顶顶闪闪的白帽，蜿蜒而下的冰川就如一条条祝福的哈达。山坡上青翠苍劲的松柏丛林，犹如一袭裙摆。然乌湖静谧无瑕的湖水微波荡漾，抚慰着到这里来的每一位旅者。第2天上午，我们前往日龙巴冰川。这段路是已经离开318国道的茶然县，道路右边就是上然乌湖，湖水更加碧绿。
我们将游览日龙巴冰川，当地人也叫它人龙巴冰川。这是一处人迹罕至、至今尚未开发的远古冰川。喜欢我们视频的朋友，请关注、订阅、留言、转发，支持我们呀！